其实，普京所提出的去军事化、去纳粹化，一定程度上就是剿匪。在战争中，已经出现了乌克兰的军队裹挟老百姓和俄军打仗，阻止老百姓撤出战区，甚至杀害老百姓，嫁祸给俄军等等罪恶行径和土匪没什么区别。各位网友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保民说。今天的节目话题是俄罗斯军队被乌克兰军队抄了后路吗？中国当年的剿匪思路可以提供借鉴。3月22号，美国军方发言人表示，尽管乌克兰军队现在处于防守态势，但是在某些地区，当俄军离开之后乌军卷土重来，这导致了俄军的燃料和后勤补给出现了困难。五角大楼发言人约翰科比幸灾乐祸地说，俄军放慢了速度，其中一些原因是他们自己的无能。俄罗斯这次进攻乌克兰动用的兵力并不多，各方估计的数字有15万、17万、20万不等。就算是按照20万来计算吧，也很难控制宽广的战场区域，没有能力清剿和彻底控制已经占领的地区。而且俄军的战线并不连贯，监视能力又差，乌克兰的小股武装很容易找到俄军部队之间的空隙，渗透到俄军的后方，开展破袭作战，重新建立势力范围。后方镇守兵力不足这在任何类型的战争当中都很常见，也是治安战比较难打的主要原因。如今再加上美国人提供军事援助和情报支持，乌克兰军队抄俄罗斯的后路，重新占领一些城市和地区，那就更容易了。俄军要保证后方的安全，有2个办法。第一个办法就是把当地的人心争取过来，人心思定嘛，就不会有乱子。但是这种方法需要相当长的时间，几年都未必奏效。第二个办法那就是增兵，投入庞大的兵力把后方严密的控制起来。这种办法立刻就能见效，但是对进攻一方的兵力、军费的要求都很高。在俄罗斯和乌克兰战争的场景之下，俄军不投入更大规模的兵力，不改变战法，是很难把后方控制好的。在这个问题上新中国成立初期的剿匪作战可能具有一定的参考价值。解放战争后期解放军摧枯拉朽的消灭了大陆上的国民党政权，但是政局并没有那么容易就稳定下来。在很多地方，特别是在大西南，存在着大量的土匪，他们和残存的国民党势力勾结在一起，给新生的人民政权找了很多的麻烦。这些土匪熟悉当地的人文地理，和当地的社会有千丝万缕的联系，把枪藏起来就是老百姓，匪首一声招呼，立刻就能组织起来。解放军主力部队来了，他们就化整为零，主力部队一走，他们就冒出来破坏地方政权，杀害我们的干部。解放军干部战士要落了单他们也不会放过。至于破坏解放军后勤运输之类的事情那更是时有发生。仅仅是在1950年头3个月，广东、广西地区就有68个乡政权被摧毁，福建、云南、贵州有37个县城曾一度被土匪占领，安徽大别山区的14个县基本上被土匪武装控制。土匪活动当中也离不开一个对手的影子，那就是美国。美国支持蒋介石在成都和贵阳搞了游击干部研究班，培养了4700多名骨干分子。新中国建立之后台湾的蒋介石政府在美国的支持下，派出飞机给各地的土匪空投枪支弹药、联络电台、作战物资和经费。为了清剿土匪解放军先后动用了150万的兵力，用3年时间总计消灭土匪260多万人。剿匪作战最后能够取得胜利，是军事和政治两手抓。首先，我们把老百姓争取过来了，让他们认识到土匪不是什么老乡亲友，而是祸害，共产党人民政权才是自己人。其次解放军部队克服巨大的困难，进山剿匪，付出了很大的牺牲，把土匪的主力一个一个的消灭。新中国建立初期的剿匪经验对俄军是不是有一定的借鉴呢？其实普京所提出的去军事化、去纳粹化，一定程度上就是剿匪。在战争中已经出现了乌克兰的军队裹挟老百姓和俄军打仗，阻止老百姓撤出战区，甚至杀害老百姓，嫁祸给俄军等等罪恶行径和土匪没什么区别。但情况又和我军当年的剿匪有很大的不同，因为这是在乌克兰的土地上开展的军事行动，俄军面临的情况要复杂困难得多。这句话题就说到这里。